2025年备受瞩目的剧版《异形：地球》终于与观众见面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数字美食频道，我是老高。本次电影解说的这部由好莱坞顶级团队操刀斥巨资打造的作品，延续了《异形》系列一贯令人窒息的恐怖氛围。只不过这一次，故事的主战场不再是遥远的太空，而是人类赖以生存的家园地球。故事的开端源于一场突如其来的诡异空难。一艘太空飞船毫无征兆地从天而降，精准无比地砸在了市中心最繁华的街道上。驻扎在不远处的守卫部队亲眼目睹了这起空难的全过程，他们第一时间接到救援任务，乘坐装甲车急速赶往现场。医疗兵艾伦刚走下车，就被眼前如同末日般的景象惊呆了。飞船恰好砸中了市中心的双子大厦，大量居民吓得四散奔逃。然而，救援队的搜救目标并非大厦里的居民，他们快速穿过破败不堪的大楼，最终在一处深坑前看到了失事飞船的一角。他们的任务是潜入飞船内部，尽可能搜救里面的幸存者。好在船体侧面被砸出一个大洞，省去了救援队破船闯入的时间。队员们兵分四路，沿着不同方向分散搜索。从屏幕信息可知，失事飞船为马吉诺号，专门前往宇宙深处执行科考任务。但众人没察觉到，这艘飞船里处处隐藏着来自异星球的危机。在距离不远处的控制室内，布满爪印的钢铁甲板上冒着火花，紧接着一块钢板被劈飞，一位黑人男子从夹层中钻了出来。他是这艘飞船的幸存者，快步走到操控屏幕前，看到了散落在各处的搜救队，莫名说道：“我会尽全力保护物品安全，直到增援部队抵达现场。”原来，这个黑人男子并非人类，而是经过机械强化的生化人。此前，他跟随汤谷企业的员工乘坐马吉诺号飞船，经过65年的太空旅行，成功拿到了某偏远星球上的生物样本。结束聚餐后，所有船员返回休眠舱，本以为几个月后醒来就能抵达地球的公司总部，可那些被关押的生物样本像是受到某种刺激，冲破玻璃，在飞船内部肆意破坏。生化人早就察觉到异常，却只是把自己关在操控室中，飞快更新事故日志。即便有飞行员同伴跑来求救，他也视而不见，甚至把舱门焊死。结果下一刻，那名飞行员发出凄厉惨叫。外面动静消失后，一只恐怖的异形探出头来，疯狂撞击舱室大门。生化人更新完日志，随手打开防撞机舱，在舱门关上的瞬间，异形刚好破门而入。广播传来撞击倒计时，之后便是飞船坠向地球的一幕。只是他没料到搜救部队来得这么快。作为生化人，他没有人类情感，脑中只有上级交代的任务，保护目标样本不受损失。此时，已有2名搜救成员走进货舱，看到奇形怪状的生物样本，他们愣在原地。其中一人没注意到有只虫子从空中落下，钻进了衣服里。2人正想深入探索，生化人举着手枪从背后出现，他无心伤害2人，却也不想他们继续搜索货舱，于是强迫他们放下手枪，将2人绑在了柱子上。等生化人离开，被绑的搜救队员正思考如何自救，忽然感觉脸上有东西爬过，可双手被绑，无力反抗，只能任由虫子刺入脖颈。被咬的士兵很快失去意识，另一位同伴也遭遇了同样的待遇。与此同时，3艘飞行器来到飞船事故地点，一群年轻人陆续走了出来。他们是由顶级财团旗下的天才公司最新研发的混合人。与生化人不同，他们的大脑不是人工智能，而是真正拥有人类意识。领头的女孩名叫丽娜，她原本是个12岁的孩子，因身患绝症，时日无多，最终被天才公司选中，成为新型技术的实验对象，将她的记忆和意识转移到强化躯体中。实验非常成功，丽娜在保持原有思维的同时，还拥有了异于常人的体魄。有了这个先例，天才公司陆续制作了10来个混合人，而公司总裁最中意的还是丽娜，还特批在她体内植入了超级电脑。从此，丽娜多了个爱好，就是接入世界各地的监控摄像头，随时查看哥哥艾伦的行踪。哪怕不再是从前的小女孩，小时候与哥哥相依为伴的记忆也丝毫未减。这天，她偶然发现哥哥接到任务，前去探索失事飞船。超级大脑让丽娜意识到其中隐藏着巨大凶险，于是第一时间找到公司总裁，请求前往失事飞船执行搜索任务。虽然这艘飞船不属于天才公司，但被撞击的双子大楼是总裁的私产。这位年轻的总裁也好奇新型混合人在应对危机时的情绪反应，当场答应了丽娜的请求。飞船内，搜救队员们逐渐意识到不对劲，
休眠舱中的许多尸体死状不像是受到撞击导致的。艾伦从血液状态推断，这些人起码死了1个礼拜，而且似乎有什么东西从他们体内爬了出来。他总觉得这艘飞船处处透着诡异。穿过狭窄幽静的过道，搜救小队来到飞船的医疗室，这里也躺着不少尸体。艾伦查看医疗记录，发现几周前就有船员的身体被异物入侵，众人心头一震，看来这艘飞船遭到了外星生物的袭击。但他们的搜救任务还得继续。穿过飞船腹部，小队来到大楼中心地带，打算沿着消防梯前往最底层，可没走几步，前方道路就损毁了。队长带头越过断层地带，轮到艾伦时，头顶洞口忽然传来动静。他刚拔出手枪，就看到一只狰狞的脑袋探了出来，想逃跑已经来不及，整个人被异形拍到下一层。好在他反应够快，站起来后继续狂奔，总算借助电梯门摆脱了危机，却也吓得够呛，连忙拿起对讲机呼叫救援。刚刚抵达现场的丽娜等人恰好看到了电梯中的艾伦。领队白发知道丽娜的特殊性，任由她擅自行动去解救，还指派1名队员跟随照应，其他混合人则组队前往飞船内部。白发身为领队，清楚这不仅仅是一次历练，更重要的是公司总裁意识到了这艘飞船的重要性。因为飞船的拥有者第一时间打电话请求自家救援队进入大厦，其机械模样引起了总裁的好奇，他也想知道这艘科研飞船里藏着什么秘密。白发领队带着众人穿过走廊，很快发现天花板上倒挂着一株花蕾模样的物品，看样子肯定来自外太空。领队想把它带出去，让人去其他地方找盛放的容器。其中3人来到关押士兵的货舱，可惜2人的尸体早已冰凉，刺入体内的虫子也已不见踪影。他们犹豫着要不要抓住对方，忽然发现前方有指进食的野猫，走近才意识到它也被外星生物附体了。一只章鱼怪破体而出，想要寻找新的宿主。好在同伴眼疾手快，用钢盘罩住对方，小黑更是倾尽全力压在上面。走廊外的领队迟迟没等到同伴归来，好奇地走进货舱，才意识到外星生物似乎无处不在。白发领队是公司制造的机械生化人，找了根数据线接上飞船电脑，很快扫描完船体大致结构，没料到外面的花蕾竟伸出一只长长的触手。看守的混合人本想再观察一番，却被同伴喊走，因为此时白发领队有了重大发现，某间舱室中盛放着好几个弹状物体，他本能地认为这些是飞船中最重要的东西，立马呼叫危机应对小组前来处理。另一边，丽娜和同伴正走着寻找哥哥的路，幸运的是一直没遇到外星怪物。2人在断层处发现了艾文的背包，推测他的位置应该不远了，只是电梯门上深深的爪印让丽娜心中涌起强烈不安。不远处的大厅内，艾伦还在坚持不懈的呼叫支援，忽然前方传来光亮，是一名搜救队同伴找来了。同伴好奇其他人的去向，连通讯都中断了。艾伦解释说，有只凶残的外星怪物。话音刚落，隔壁房间传来动静，2人连忙跑去敲门，没想到里面正在举办疯狂派对，飞船坠落都没惊动这群人。见对方毫无离开的意思，艾伦还想继续敲门劝说，转过身却发现异形就在同伴身后，他来不及开枪，同伴就被叼到空中。屋主人听到动静跑出来查看，异形立刻扔下目标冲进屋内，倒在地上的艾伦只听到持续不断的惨叫声，等他再次站起身，地上全是异形肆虐后的残肢断臂。那位屋主人还在哭喊着奋力爬行，下一刻异形从阳台上飞扑而下，艾伦来不及闪避，双腿被尾巴缠住。就在他即将殒命时，一束激光粒子激射而来，异形很快倒在地上没了动静。来者正是太空船上幸存的生化人，艾伦正准备道谢，结果自己也被激光枪击中。原来生化人不是来救人的，他的任务只有一个，保证货物的完整。他用固化枪将异形喷射成包裹，拖着朝货舱走去，准备进入电梯时，恰好遇见3名搜救队成员。他们本是来救人的，看到包裹里有东西蠕动，立刻断定眼前的生化人是危险人物。生化人十分配合地转过身，口中却喃喃道：“你们应该担心的不是我。”话音刚落，那只异形便冲破了束缚。然而就在他准备对付生化人时，忽然被身后的叫骂声吸引，只留下生化人呆呆地看着满地的尸体。此时丽娜2人来到派对现场，看到地上的血肉，哪怕不是人类，也感觉胃里一阵翻江倒海。不远处的艾伦终于从昏迷中苏醒，无意中看到展台上的古董棒球，回想起当初跟父亲一起观看球赛的场景，
就在他黯然神伤时，屏幕中映射出丽娜的笑脸，这是他重生以来首次与哥哥见面，一时间竟不知如何相认。这时，耳机里传来白发领队的声音，让丽娜前往存放那些弹的位置，在危机小组抵达前，禁止任何人或生物离开。穿过破碎的走廊，同伴忍不住提醒艾伦，这位就是他的妹妹丽娜。丽娜恼怒地赶走同伴，随后解释自己并没有死，只是公司要求保密，所以这么久都没相认。但艾伦始终无法相信，他印象中的妹妹早已因绝症去世。直到丽娜接连说出几个只有兄妹俩才知晓的小秘密，艾伦才勉强接受妹妹还在的事实。两人抵达存放外星怪弹的位置，毫无疑问，这些都是异形的后代。丽娜的超级大脑察觉到有什么东西正在快速靠近，还没等她弄明白，一只异形突然窜出，直接叼走了哥哥艾伦。显然，丽娜的主线任务再次更新，解救相认不到半小时的哥哥。以上就是异形地球前2集的内容，这部剧后续每周更新1集，从这2集的质量来看，非常值得一追。喜欢这类科幻惊悚题材的朋友们，别忘了点赞、收藏、关注数字美食频道，一起期待后续的精彩剧情。